欢迎来到巴巴娱乐呀频道，请订阅频道，所以大家不要错过当天最热门的新闻。我们今天的时事通讯包括以下内容：诚意全程张不开嘴，台词硬挤南风知我意，男主带来教科书式演技。还记得王宝强在《人在囧途》里狂喝牛奶到吐的名场面吗？真可谓只有你想不到，没有偶像剧做不到。没错，当下有一部偶像剧女主又有了10几年前《人在囧途》里相似的场景。人家喝牛奶，她狂穿衣服，为啥上飞机之前不查一下？为啥这么大个包还像没脑子一样要背上去？为啥直接请求陌生人帮自己带点行李？没那么多为啥，就是一个字：穿。开局就给你来一季暴击，长袖套卫衣，加一件毛坎肩，再套棉服、毛外套、羽绒服，就是穿。如此降智无脑的情节，别说3年前，就算放在10年前都是极为炸裂的。而这个桥段正是出自酷家上线的新剧《南风知我意》，是不是以为这就是极限了？更好笑的是男主的表现，诚意本来作为顶流是来扛剧的，没想到被男二吊打就算了，颜值和演技全都不在线。看看评论区，嘴巴永远在出戏，为什么说话总是含糊不清？演技在哪里？哪来那么多资源和粉丝等等？这回咱来全面分析一下诚意在《南风知我意》中的演技。开门见山，3点让我对诚意的教科书式演技刮目相看。1. 永远冰块脸。原著里的男主确实是霸总，可剧版的胡编乱造，已经将其魔改为药物研发员。对于这种高知分子，诚意并没有展现出该有的专业或富二代高贵气质，只会用各种冰块脸来刻画。比如嫌弃，他想要刻意演出那种搞笑的感觉，可隔着屏幕我只感觉到尴尬。本来人设就非常离谱，而诚意在偶像剧里的表演远远不如莲花楼这种，没有了人设的加持，诚意只能用古早的表演方式来浅显的制造笑点。2. 张不开嘴，永远撅着吹口哨，硬凹高冷的感觉，说话却一直含糊不清。诚意演戏的这个习惯一直被不少观众吐槽。南风知我意中他也同样如此，无论说什么话，那张小嘴就像被胶水粘住了一般，就是张不开。不知道的还以为他在小声自言自语。就算是原声台词，这样的口型也不可能将台词清晰地念出来，如同喊着一个冰块。也正是因为诚意说话的习惯，无论什么场景，他的那张嘴仿佛在吹口哨，微微的撅起，中间还露出一些空隙。你就说，这静态剧照谁能看出是在正常演戏？3. 演技颜值双掉线。这演技，第1集就给我看乐了。或许导演想把最虐的部分放到开头吸引观众，可无论是诚意还是张雨绮都完全演不出该有的悲哀和伤痛。诚意还是那张各个肌肉都不会动的冰块脸，和一张被粘住的嘴，原来是腿不行了，我寻思命要没了呢。一点情绪没有，随后又突然爆发。可这爆发的戏直接让我笑出声了，前面演的奄奄一息，仿佛失明了一样，接着就开始发疯，没什么劲的用力捶自己腿，还给人演投降了。你俩在这干啥呢？这种演技连偶像剧都演不好，为啥还能各种男主资源找上来呢？要知道诚意也不是第1次翻车了，其实没有颜值，演技顶上来也是可以的。但事实证明诚意的演技也一般，而且在偶像剧里不看颜值看什么？当然南风知我意也不是诚意第1次被这么多网友吐槽了。别看莲花楼播得不错，其实诚意在剧中的原声台词就曾被大肆吐槽，他张不开的嘴总是让台词含糊不清。不过这部剧并不靠颜值，而且人设太讨喜了，所以诚意的表现还比较适中。可别忘了，
这剧里他的发型可是特意给刘海做了造型。早些年还未大火的时候，古装造型真的没眼看，其实就是正常的假发，还颇为真实。可他一露出正脸，好家伙，我真的找不出内娱比他颜值还崩的顶流了。宇军哥演成啥样，相信也不用多说了。这部剧把权谋拍成了过家家，而程毅把帝王演成了太监。仔细一看，这发包眉毛就是比较正常的。一般男演员演古装本身就没什么妆感，你说这同样的妆造放在别人脸上就有不同的效果，这到底是谁的问题呢？沉香如屑中程毅演的是四大神界之首，可是应渊帝君并没有帝君的气势，这飘逸的黑长直却没感觉到任何仙气，穿着垫肩一样的服装，加上他的小鸡嘴，我一时之间还以为这是个配角。说真的，这种颜值放到普通剧里当男二都得被吐槽，如果是女演员颜值这水平，恐怕早就被喷上天了。反而沉香如屑播出的时候，铺天盖地都是杨紫的吐槽。说真的，她至少还有点演技能撑得起人物。再回看《南风知我意》，其实并不是说男演员就必须颜值多高，但既然你敢演偶像剧，至少得有点东西能拿出来吧。没有霸总的气质，却非要在剧里嫌弃女主，就这种颜值，为啥能演偶像剧？咋的，观众就不能吃点好的吗？张雨绮的演技也一般，可她的五官至少比较符合傻白甜的设定，而程毅在经过这么多翻车的剧后，也并未在演技上有什么进步。到底是谁在吹他的颜和实力？结语：为何当下众多流量明星啥也没有，就敢演偶像剧呢？在我看来，无外乎在于两点：其一，有粉丝基础，性价比高。3年前还能拍出如此古早的偶像剧《南风知我意》等粗制滥造的制作班底，或许根本就不在意观众的态度。而流量明星又有粉丝，没实力派片酬那么高，还有粉丝帮着宣传，简直美滋滋。其二，不演偶像剧又能演什么？其实程毅都算好的了，至少他如今在《莲花楼》里的表现不算太突兀。都市言情题材要求不高，不少明星连偶像剧都演不好，还有什么题材能演？只不过，既然台词都得硬挤出来，也别怪观众看不下去了。